妈妈们，吃对食物是真的可以让宝贝们更聪明哦。来看看科学闺蜜的冰箱里都会准备些什么吧。首先，一定要有蛋白质，快乐鸡蛋。我跟你讲，蛋白质超重要的，是大脑思考的燃料，可以帮助孩子学习思考。还有呢，乳制品像是牛奶啊、优格啊，也一定都要常备，里面有满满的钙质跟蛋白质。还有像是优格，里面还有满满的益生菌，可以帮助孩子调整肠道的健康，让他的抵抗力提升，学习力跟专注力都可以更好。我们的大脑呢，有60%都是脂肪，所以像是 Omega-3优质的来源的鱼类，像是鲑鱼啦、青鱼啦，我的冰箱里一定都会有，可以让孩子们的反应更快，思绪可以更清晰哦。冰箱里呢，一定要有满满的5颜6色的蔬菜水果，因为这些蔬果里面呢，有很大量的植化素，可以帮助孩子的大脑细胞抗氧化，让他们可以正常发挥。想要孩子更聪明、更健康吗？从今天起多准备这些食物吧。好了吗？我好重，我可以放下来了吗？记得分享给其他爸妈，不错过任何一个让孩子更优秀的秘诀哦。也留言告诉我你们家的餐桌上会有哪些食物吧。我要去准备晚餐了，下次见喽。